嗨，你好，我是元帅，很高兴在这个影片里看到你哈。那首先呢，我们先登录我们的 Stockly， 然后呢，进来之后呢，我们今天要找的是特刊这个部分啊。来，我们现在来把它翻译成原文哈，先翻译成原文 ，Audios， 它就是音频的意思哈。那这里有 Audios， 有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有6个 part。好，那我现在已经下载到5个 part， 那目前呢已经在进行当中，所以哈。我们等一下下载完成之后来看一下，第一 part 它到底有什么样的音乐哈，有什么样的音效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已经下载好了第一个哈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它里面的音效。我们解压缩到桌面来看一下，这样解压缩到素材里面哈，音效。好，我看里面东西蛮多的哈，来我们来看一下。这个有什么东西？来素材这里，好，音效里面，然后这个还在下载嘛，好，这个已经打开了，然后音效我们来听一下，这是 background， 哇。蛮多东西的哦，这是背景音乐蛮多背景音乐，不错哦，神秘那这些音乐呢？这些音乐都可以商业使用，好，不错不错，好，那你们再自己去下载自己去下载。那我这里还有好几个要继续下载，我就把它下载完好了，好，那谢谢你今天把这个影片给看完。好，我先把这边给全部下载完因为档案还蛮大的档案蛮大的。OK， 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，请你在我的那个阿元的透过网络学行销这里帮我按赞、追踪、抢先看然后还有我们的 Elmas 也请你帮我按赞、追踪、抢先看然后最后呢，还有这个我们 Elmas 地表最狂的机器人教学区这里有一些就是我们机器人的使用的心得，还有一些见证可以在这边找到，还有一些问题的话，相关问题都可以在这里发问。那我们的教学影片全部都放在我阿元的 YT 频道YouTube 频道目前有39支影片然后加上今天这一支就40支啦好，那非常感谢你把今天的影片给看完，我们下次的教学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